Hi everyone， 欢迎来到守望好莱坞。刚刚进入好莱坞的女性需要注意什么？如果温斯坦邀请你参加他在四季酒店办的私人聚会，千万别去。这是好莱坞著名影星在某公开活动中通过摄像机对好莱坞女新人的劝告。他之所以在镜头面前如此大胆，并不是因为后台有多强，而是因为这场好莱坞最大性丑闻事件在圈内已是公开的秘密。安吉丽娜·裘丽、艾玛·华森、凯特·贝琴萨、葛尼斯·派特洛。当你看到这份名单，一定会认为这是好莱坞欧美女星的收入榜，或者是成就榜，又或者是哪一部新电影的演员阵容名单。但遗憾的是，都不是。而且这份名单远不止这些。截止到目前为止，已经超过90多名女性进入了这份名单。这里既有早已成名的好莱坞女星、奥斯卡得主，也有名气不显的普通少女。她们所有人都与一个名字紧密相连，这个人就是哈维·温斯坦。这个名字带给他们的并不是荣誉，而是噩梦。哈维·温斯坦1952年出生于美国纽约皇后区法拉盛，是纽约著名的贫民区。虽然温斯坦出身条件不好，但从小便展现出对电影惊人的判断力和欣赏水平。15岁的时候，他便热衷于观看偏艺术类、有深度的电影作品。正是这种与生俱来的对电影欣赏的天赋和从小耳濡目染的观影阅历，培养了哈维·温斯坦对电影和电影市场独到的眼光。大学毕业后，哈维·温斯坦看准了电影行业的商机，旋即与弟弟投身于电影行业。上世纪60、70年代的好莱坞还是大厂商时代，几乎所有的电影都是瞄准市场为主，以获得最大的利润。为此，电影的拍摄、制作、发行几乎都严格按照大厂商的制片人制度来进行。但是这种流水线般的制片人制度也严重制约了电影多元化的发展，电影失去了艺术性和思想性。正是看到了电影行业这样的弊端，哈维·温斯坦兄弟于1979年成立了米拉麦克斯影业公司。该公司专注于挖掘有深度的独立电影，这在上世纪60、70年代相当于异类般的存在。毕竟观众更喜欢那些市场导向型的电影，对于这种偏艺术类的独立电影并不买账。但是温斯坦的坚持最终获得了收获。随着《性谎言》和录像带的大获成功，作为幕后制片人的温斯坦也获得了同行业投资人的注意。早期的温斯坦靠着独到的眼光，的确成就了大批导演和影星，但是这与奥斯卡是分不开的。奥斯卡奖是世界上历史最悠久、影响力最大，也是最权威的电影最高奖项，而温斯坦便是凭借奥斯卡一飞冲天，接连推出了大量耳熟能详的作品，包括我们熟悉的《指环王》、《莎翁情史》皆出自他手。英雄与少林足球能够走向国际市场，也是他在幕后推动。他制作的影片和电影22次提名奥斯卡奖，并且6次获奖。参与制作的与发行的电影更是有300多次提名奥斯卡，捧回了超过70多座小金人。有人说，奥斯卡颁奖舞台上，获奖演员感谢的名字里，温斯坦比上帝都多，可见其影响力。不过，像温斯坦这种人，在获得奥斯卡奖的道路上，并非是那么光明正大，盘外招极多。温斯坦十分擅长挑选剧本，只要他看上的剧本，会不择手段地抢过来，获得该剧本的制作权和发行权，甚至不惜使用商业诈骗。温斯坦还可以插手奥斯卡奖的选举结果。他曾说：“我睡了珍妮弗·劳伦斯，所以他拿到了奥斯卡最佳影后。”而最著名的案例就是他发行的影片《莎翁情史》。该片不但打败了同期质量远好于自身的《拯救雷恩大兵》，竟然还让该片女主角葛尼斯·派特洛获得了奥斯卡影后。这让葛尼斯·派特洛即使获得了这个影后，也很少提及，因为她在本片中的演技虽然出众，但远没有同届的几部竞争对手出彩。
2017年10月5号，美国著名日刊《纽约时报》披露，温斯坦在过去的几十年间至少对10名女性性侵和性骚扰。该消息一出，娱乐界大为震动，一时间众说纷纭。而温斯坦则以退为进，宣布暂时隐退。随即，温斯坦的米拉麦克斯影业公司发布了一则董事会声明，宣布开除公司创始人哈维·温斯坦 CEO 的职位。伴随着温斯坦性侵与性骚扰事件的持续发酵，美国娱乐圈掀起了声势浩大的 Me Too 运动，也就是所谓的美国反性骚扰运动。很快，有多达70名女子开始公开披露或者爆料温斯坦在过去曾经对他们实施过性侵或不同程度的性骚扰，其中包括温斯坦亲手推动获得奥斯卡最佳女主角奖的葛尼斯·派特洛，甚至还有安吉丽娜·裘丽、艾玛·华森、凯特·贝琴萨这些好莱坞大牌女星。她们公开表示，温斯坦时常会借口聊剧本或者选角为由，单独将他们诱骗进他的办公室，并且威逼利诱进行性骚扰。假如你不反抗，他则会更进一步对你实施性侵。起初，关于对温斯坦的指控都是比较模糊的，直到2021年纪录片《好莱坞性丑闻录》播出后，人们才知道温斯坦有多渣。2015年，一位来自意大利非裔的模特安博拉去美国追逐她的演员梦想，认识了温斯坦。期间，未经安博拉的同意，就对她的胸部进行咸猪手和性骚扰。涉世未深的安博拉直接去警察局报警。让她出乎意料的是，警察竟然回应她，又发生了。原来，警察早已开始调查温斯坦，但是苦于没有足够的证据和温斯坦的权势，一直难以将其绳之以法。此时，温斯坦再次打来电话约安博拉去酒店，警察将计就计，让安博拉带上窃听器去酒店获取证据。最终通过安博拉灵活的周旋，他逃离了酒店，并且拿到了温斯坦性骚扰的有力的证据。但是事件的发展出乎他的意料，温斯坦并没有被绳之以法。他通过强大的人脉和权势，让法院免于起诉他，并且在私下迫使安博拉签署了一份保密协定，如若不然就会威胁他的家人。安博拉别无选择，只能就范。除此之外，温斯坦还会以各种聚会的名义设法性侵圈内女星，他的套路和吴亦凡如出一辙。当然，被温斯坦侵犯的不只是好莱坞圈内女艺人，他连助理都不放过。毕业于牛津大学的华裔女士罗威娜自曝了温斯坦曾经趁她在米拉麦克斯影业做初级助理的时候性侵了她。罗威娜的举报和陈述让人们逐渐了解到，温斯坦并不单单是一个性骚扰者，还是一个名副其实的强奸犯。他想和其他同事一起保护自己的权益，想通过法律途径解决问题。但让他无助的是，无论是律师还是身边人都在替温斯坦说好话。在这期间，也有正义感的记者通过各种暗访报道，但却总在调查取证完成后被上司告知停止调查温斯坦，并且还要签订保密合同。甚至连环球影业时任执行董事长都受到要求封杀已经发布的报道。随着不断有受害者的举报，再加上 Me Too 运动的愈演愈烈，温斯坦迫于压力，最终于2018年5月25号到警察局自首。他一再声称自己是无罪的，与这些受害者都是你情我愿的关系，他们是为了能够当上女主自愿投怀送抱。此外，温斯坦还向法院缴纳了100万美元的保释金，免去了牢狱之灾，但是必须携带电子脚镣，而且不能离开住所。当然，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这是温斯坦的老套路，开始使用自己的盘外招。但这一次的温斯坦再也不能像以前掌控好莱坞那样掌控自己的命运了，他的昔日好友们纷纷出来与他划清界限。美国前总统克林顿夫妇表示与温斯坦不熟，而奥巴马则是痛心温斯坦的所作所为，言外之意也是要和他划清界限。特朗普则表示与温斯坦只是商业往来。一时间，美国高层同仇敌忾，对温斯坦口诛笔伐。但知情人分析，温斯坦的劣行之所以被曝光，是另有原因。
实际上，细心的人就会发现，温斯坦的劣迹并非在近些年才被爆出，早在90年代，警察局便接到了大量报案。但为何温斯坦安然无恙呢？原因就是温斯坦和他的米拉麦克斯影业公司在当时的好莱坞和资本界有着强大的影响力。温斯坦不但可以左右一个电影的成败，乃至能否获得奥斯卡奖，甚至能够影响美国总统选举。温斯坦一直与美国前总统克林顿夫妇保持着密切的联系，而美国总统特朗普也是他多年的好友和商业伙伴。正是这种在美国政治高层的广阔人脉，致使上世纪90年代到21世纪初的时间里，温斯坦可以逍遥法外。各种举报他的性侵案件最终也都不了了之，毕竟没有人愿意赌上自己的前途和命运去打一场根本打不赢的官司。但是温斯坦的米兰麦克斯影业公司在2010年后便逐渐遇到财务危机，尤其是2015年以来，温斯坦所制作的影片再也没有斩获奥斯卡的任何奖项，这对于素有奥斯卡推手的温斯坦来说，无疑是沉重的打击。温斯坦从好莱坞大亨变成了一个负债累累的人，辉煌不再。以前的温斯坦可以凭借对电影制作、发行还有奥斯卡的影响力，来轻易做到捧红任何一个明星或者电影，也可以通过他的宣传手段和巨额资金来支持那些政客。但随着米拉麦克斯影业公司的财务危机和影片制作发售水平的严重滑坡，温斯坦魔力不在。以往的众多被他性侵害和性骚扰过的女星也不再惧怕他，温斯坦的劣行也大量的暴露在公众的视角下。最终在2020年2月24号，纽约法院对哈维·温斯坦的强奸案作出了判决，5项指控中2项掠夺性性侵罪成立，被判处23年监禁。2022年10月10号，媒体报道，又有9名被害者指控温斯坦性侵，这次他将面临140年监禁。这对于时年70岁的温斯坦无疑判处了无期徒刑，完全不可能再活着走出监狱。纵观哈维·温斯坦案件，完全可以称得上是好莱坞最不堪、最丑陋的性丑闻，甚至说它是全球娱乐圈最大性丑闻也不足为过。虽然 MeToo 运动在客观上推动了温斯坦的倒台，但是其身败名裂的真正原因是资本抛弃了他，再也没有政客和大的资本家去充当他的保护伞，因为他已经没有了利用的价值。同期受他事件影响而一同倒台的美国金融大亨爱泼斯坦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谁也不知道那些隐藏在资本背后的所谓美国的高层人士中，还有多少像温斯坦、爱泼斯坦一样的人。最后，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别忘了按个赞或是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感谢您的鼓励，我们下期再见。